好，第一题这个题目，它涉及到好几个超过2次以后的函数图形，对不对？来，超过2次以后的函数图形，它给了我们3个，他说，那谁是伽马1，谁伽马2，谁伽马3？不晓得。就算你知道谁伽马1，谁伽马2，谁伽马3，你也还有一个问题，就走，那 A1、A2、A3，哪些正哪些负？题目问的，对不对？来，那怎么看？这个东西再跟大家快速说明一下。来，我们在黑板上面先再认识一下函数关系，先不要太复杂，单项函数就好。y 等于 x， 这个图知道怎么样？这个图形超级简单，当然我们用秒点的方式就可以处理。x 等于0的时候 y 等于0 ，x 等于1的时候 y 等于1 ，x 等于2的时候 y 等于2，以此类推。它是一条斜45度的一条直线的形式，往右上方走，对不对？来，那当然我接下来再往下，如果2次的时候嘞，2次的时候你也知道，你也认识，因为这个东西当然国中都学过了，我再快速画一下。所以说2次函数 y 等于 x 平方什么图形？一个开口向上抛物线。为什么？因为用秒点就知道了。如果 x 等于0的时候 y 等于0，x 等于1的时候 y 等于1，x 等于2的时候 y 等于4，x 等于负1的时候 y 还是1，x 等于负2的时候 y 等于4，对不对？所以它把它连起来，它是开口向上的一个抛物线的图形。好 ，y 等于 x 平方抛物线图形，国中的时候我们就认识了。国中也仅止于认识这2个，1次函数跟2次函数。接下来那3次以上嘞，3次以上我们再来画画看。如果 y 等于 x 的3次方嘞，来，那我们就真的画一次看看，好不好 ？x 等于0的时候，0的3次方 y 值一样是0；x 等于1的时候，1的3次方 y 值一样是1；x 等于2的时候，2的3次方 y 值跑到8的地方，往上跑，跑得很快，对不对？再来。x 再负的试试看，负1的3次方叫做依然是负1 ，x 在负1的时候 y 值依然负1。x 在负2的时候嘞，负2的3次方，负2乘负2乘负2叫做负8。x 在负2的时候 y 值等于负8，往下跑，跑得很快，对不对？当我把它连起来的时候，它的图形是一个左边向上、右边向下的一个曲线图形，可以吗？所以会变出这样图形的结果。那接下来再往下 ，y 等于 x 的4次方的时候嘞，来，我们这一题的主角3次跟4次2个图形我画给你看了。所以4次的时候嘞，4次的时候它的图形当然一样，透过秒点就可以知道 x 等于0的时候 y 值一样是0，x 等于1的时候 y 值一样是1，x 是2的时候 y 值跑到16地方了，跑得很高。x 等于负1的时候嘞 ，y 值一样是1；x 等于负2的时候嘞，负2的4次方16一样跑得很高，对不对？所以它的图形画出来的结果，它一样是一个开口向上的曲线。不过，当然先跟大家再提醒一次哦，原则上它依然是一个开口向上的曲线，可是它能不能叫抛物线？不行哦，它不是抛物线哦。抛物线有定义的，一定要是2次的形式才叫抛物线，不是2次的形式就不会叫做抛物线，可以吗？图形长得很像，可是2次的叫做抛物线，4次的不是哦，好不好？来，那当然这个题目我们要考这个概念，跟大家快速补充一下。那重新回来，请问3次的跟4次的会长怎么样？你会发现3次方的一边向上一边向下，一定会长这个样子，而4次方嘞会有一个开口方向，会有一个固定的开口方向。所以光我们看着讲义上面第一题的3个图形，立刻就知道了，一边向上走，一边向下走了，才有可能叫做3次的图形。伽马1、伽马2一定是3次的图形，可以吗？那么有一个固定开口向下的，一定是4次的图形，所以有一个固定开口方向的这个图形，它一定是谁？它一定是伽马3，它就叫做 A3 倍的 x 减掉 h 的4次方，可以吗？所以说伽马3就是这个图形，我在旁边写一下，它就是伽马3，好不好？所以3号图形就是它。来，接着那我们还可以知道什么东西？接下来，那可是其他这2个嘞，谁是 A1 这个，谁是 A2 这个？伽马1是哪一个？伽马2是哪一个？好，当然你会发现2个差别在哪里？2个如果 A1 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不理它。你看，一个是 x 3次方，一个是 x 减3的3次方。我们直接用想的 ，x 代入0的时候 ，y 值是不是刚好0？x 代入0的时候 ，y 值等于0吗？没有x 要代多少 y 才是0？x 代入3 y 才是0，对不对？所以请问这个函数通过0、0的地方 ，x 等于0的时候 y 等于0。后面这个函数通过
0的地方 ，x 等于3的时候带进去 y 值才是0。谁通过30，谁通过00？哎，一目了然，对不对？通过00的这一个叫做伽马1，所以前面这一个叫做伽马1，好不好？前面这一个函数叫做伽马1，后面这一个函数叫做伽马2，可以吗？伽马2是后面这一个。所以原来1、2、3依序其实就是伽马1、伽马2跟伽马3。好，那当然第一个问题就解决了。伽马1就是第一个图形 a1 x3次方，所以第一个正确，请打勾。再来第二个，以下他会说，那 a1、a2、a3谁正谁负？来，那你会发现 a1、a2、a3分别代表它的开头的系数，系数正负影响什么？再回到黑板上面再看一次 ，y 等于 x3次方我刚画了，如果领导系数是这样的，右边会往上走，对不对？那如果领导系数是负的嘞，来，我举一个简单例子，例如说不用太复杂 ，y 等于负的 x3次方，这样就好，我把它画在旁边，会变什么结果？我们再带数字试试看 ，x 等于0的时候，0的3次方挂负号还是0，带入1的时候嘞，1的3次方还是1，挂负号，但是跑到负1的地方去了。再来 x 带入2的时候嘞，2的3次方8，挂负号就跑到负8的地方去 ，x 等于2的时候 ，y 等于负8，跑到底下去了。那 x 带入负1的时候嘞，负1的3次方，负1挂负号，变成正1。x 带负1的时候 ，y 值会变正1。以此类推 ，x 带负2的时候 ，y 值变正8，所以它的图形变成往右下左上延伸。所以这个地方姐跟他说了，领导系数、开头系数影响什么？影响走向。开头的系数是正的时候，刚刚这4个，你会发现右边都是往上走。领导系数为正，右边就是往上走；领导系数改负的，右边就是向下走。所以你要看它的开头的数字，领导系数正还负，看它右端向上或向下走就知道。所以一看伽马1这个图形，它的右端是不是向下走，对不对？向下走就代表 a1 这个数字是负的，可以吗？再一次，伽马2这个图形右端是向上走，对不对？向上走代表它开头的这个 a2 这个数字是正的。最后伽马3个图形看右边就好咯，右边是向下走的，向下走代表 a3 这个数字是负的，好不好？所以 a1、a2、a3 当中，除了 a2 之外，其他都是负的。a2 是正的 ，a2 正的没错，可是 a1、a3 都是负的，请打叉叉。目前1、3正确，2、4错误。最后一个，那 h 嘞？跟刚刚我们判断伽马1、伽马2的方法一样 ，x 带入0的时候 ，y 等于0吗？没有啊 ，x 带入几 y 才是0。x 带入 h 的时候 ，y 会等于0。它通过 h 搭配0这个地方，对不对 ？y 等于0的地方就是 x 轴上的点。来 ，x 轴上的点在哪里？在这里。这个点是不是 h 搭配0？h 搭配0，那你看知道这个点在 y 轴的左边的地方 ，y 轴的左边的地方，当然 x 指的是负的喽 ，y 轴的左边，不管你在左边点、右边点 ，h 值一定是负的 ，h 值必定是负的，因为你跑到左边地方去了，所以 h 是负的，一样打叉，能够选的只有1、3两个选项，请你选1跟3。